到之后，到故事的中后半段，你也发现死者也跑出来讲话，而且不只是角色听到。我读到那里的时候，都会觉得说，对，这时候你应该听到死者的声音。不知道进去有没有这种很 creepy 的、很奇怪的感受？我觉得看这一本书，我是没有这种这么惊悚的感受啦。但是其实因为他讲的是校园，那其实校园小说就是以另外一个角度来说，它是那种讲校园成长故事。那我觉得在阅读的时候会想到自己的大学时代，然后疯狂的，是不是有做了什么很疯狂的举动或者什么？那在阅读的时候，虽然它是一个美国的校园背景。其实我会所谓沉浸，其实我是沉浸到我自己的校园的生活里面，在阅读的过程，因为我是念英国文学系嘛，所以当然也阅读希腊神话，所以就是会沉浸在这里。所以我想说，所谓的沉浸我是沉浸的，就是会反射到自己的求学经验跟这个阅读其实有连接在一起。对，那我有个问题，就是因为这本书，他找了东阳找了非常多的出版社出版人来做推荐，然后我有看到我们有一个朋友，他写说这本书让他一再的想起史蒂芬金的小说，我想要东阳来分析一下，为什么这样的一本小说跟史蒂芬金会有连接性？我现在可以call out出去找这个朋友。对。好，这个朋友就直接报他的名字，联经出版的总编辑吴金仁。吴金仁当初他看这本书稿，在提到这句话，他写的这篇推荐语的时候，我有那种猛然一被敲到的感觉。所以敲到是，我不知道各位在阅读书，或是像比如说你看到别人所写的推荐文，在购买之前，你总会觉得它是一个引你上钩的宣传文字啊，但往往多数的人不会在读完之后回去看那些推理文学集，很少。但因为是编辑嘛，所以那时候我已经先读完小说，看到金伦写这段文字回来的时候，那时候觉得，对，我当初在看这本书的时候，就隐约觉得我好像是读另外一个人的作品。但另外一个人其实不只是史蒂芬金这个作家的替代，因为后来在婚姻的那个脸书上面的时候，他也提到王宇波这本作品。不过我就先回来讲史蒂芬金好了。如果史蒂芬金跟唐纳卡特的话，我觉得他好像是一个坐标上面的两端，不是两个极端，但的确是两端。怎么说呢？就史蒂芬金向来都是以写类型、恐怖啊、悬疑啊，甚至推理这些类型小说为主。他似乎是一个类型之王，但直到这几年，包括得了美国的国家书卷奖等等，才慢慢往他应该有个文学位置给他的感觉，所以他出书量又是那么大。可是唐纳卡特反过来，所以反过来是出到现在不过写了3篇的长篇小说，虽然有其他诗作，但主要的代表作还是这3部小说。然后文学性是非常的强，他想要透过文学书写，包括一些技法，包括情节的堆砌等等。可是小说里面跟类型的对话其实是非常显著的，而且在这几年慢慢看到说他对于犯罪人性的书写，好像有意无意的也看到美国目前主流的犯罪小说书写当中，把这个纳进发挥的题材。所以从 Stephen King 跟 Donald Todd 这2位作家如果有这个类比的时候，他好像似乎是两端，但也显示出其实当你是一位重要的、成功的、书写的有价值的文学小说家，大概就不用分什么类型，也不用特别去区分，因为包括进军在推荐语里头也就会提到，你说这是一个文学跟娱乐兼具的故事，但往往好像是一刀两断，就文学必须很严肃，然后文学必须很正襟危坐的读，文学必须不带有一丝的娱乐，但其实它还是可以有娱乐感的。所以在这一点的话，那也问一下进军，就在这娱乐跟文学当中的取舍，或者说你看到的。其实我是还蛮主张文学兼具娱乐的，因为本来小说就是要给大家阅读的，所以就是以我们自己出版社爱理出版社的选书方向来说，我们选的算是文学，但是我们的想法也是就是希望可以带给大家阅读的快乐、阅
阅读，去享受阅读，所以我是还蛮主张要兼具，所以我个人还蛮喜欢史蒂芬金的，就是所以这本书其实，好，他一开始我看到吴金伦这样写，我想说还蛮扯的，但是后来我仔细想，史蒂芬金的黑塔，其实它就是也是有点史诗性的，然后非常的就是也是很不知道，就是你会觉得是跳脱史蒂芬金，但是又很史蒂芬金这样的一个作品，所以他这样的比喻让我想到史蒂芬金的黑塔。花了那么多的时间谈论历史，那接下来就换我来聊一下艾米丽的那个《失物招领》。《失物招领》这本书，虽然我是在接触到，就我们在跟艾米丽跟建军在谈历史这场活动的时候，我想到说，刚好最近这本书的《失物招领》的题材跟历史有今天主题上面谈到残酷，谈到死亡，谈到失去这样子的共同点。我是从这边才开始读这本小说，但读这本小说的时候，那时候看到哇，真亲和，因为跟历史相比，这两个篇幅实在是非常具有魅力。对。可是我觉得故事并不是看长短，当然我们有长篇小说、短篇小说之外，故事能够去打动读者的那一点，有一些共通性，就你的眼珠子会粘在整个故事行进当中，舍不得放下来。但我说历史要一口气读完，不上厕所、不睡觉、不吃饭，这很困难啊。因为我当初读应该读了前后8个小时超过，因为你必须非常细。而这细读的感觉跟我当初在读《失物招领》就很像。那我先从另外一个相像的点来讲，刚刚在活动开始之前也跟金军有聊到书名，因为原文的书名叫做 Lost and Found， 失去获得，但其实就是那种失物招领出的一个 Lost and Found。它不太像是一本小说的名字，跟历史一样。一来，二来它又是那么直译，从英文直接翻译过来，所以这中间它就会出现语文转换上面的某一个失真跟误读，或者说它跑出了另外一个情调，这情调就会变成，其实它里面失去的不是物，而是人的时候，那我要招领，不是招魂吗？我要招领什么回来？所以当我们在中文描述的时候，我们大概如果要讲到关于人、关于情感的 lost and found 的时候，大概就不会用失物招领。可是对于小说一开始那个7岁小女孩，她所认识到的世间的事情，比如说她认识的死亡是什么样的死亡？是妈妈慌张的呼唤另一半叫爸爸，那个一只蜘蛛把我打掉，就是被他打死了。所以小孩子看到哇，一只蜘蛛死掉的死亡，从这边开始，所以他就拿了一本笔记本，我没记错，应该从蜘蛛开始。那他还开始拿一本笔记本去记录每一个他所看到的死亡，而且他也去问他爸爸，看起来他爸爸在看球赛，或者他妈妈在看脱口秀，总是在看电视的时候，不厌其烦去问他们一些事情。有个第一个应该死亡是狗，真正的死亡是蜘蛛。好，我没记错。好，笔记本里面，对他那本笔记本开始记录到小女孩蜜莉，7岁小女孩蜜莉她所看到的死亡事件。这就跟历史的那种死亡事件是不一样的，而且他也才7岁，所以看到死亡是，他会像比如说他家的狗狗死掉了，他问妈妈说：“那狗狗去哪里了？”妈妈说：“去天堂啊。”学校没教你天堂跟地狱吗？没有，去天堂。去天堂，天堂什么地方？它是个外星球。然后小女孩问妈妈说：“那我会去那个外星球？”妈妈怎么回答？妈妈用小女孩的逻辑回答：“那你有没有太空船？”没有，那你就不去。所以小女孩就发现。狗狗其实没去哪里，它就在自家后院的报纸底下，然后慢慢的被虫吃掉。所以他理解的死亡从这边开始的时候，直到他这本笔记本的第28写大大字爸爸，我有故事就开始往父亲的死亡说起，不是，接下来就切往到有一天妈妈就带着小女孩进到了算是大卖场。的那个女生的卖内衣、大尺码内衣的地方然后就交代她在这边等妈妈，妈妈待会回来这边。然后看看妈妈越走越远，然后响亮的脚步声越来越轻，越来越小。
不见了，然后就第一天晚上，就第二天晚上，所以慢慢才被拉进到作者想要讲那个 lost and found 的 lost 的出现。那 lost 的出现的，接下来他能不能找回来？第二个是，到底这个小女孩知不知道她失去了什么？当我还是7岁的时候，如果像金明刚提到，觅食会让人想起大学生活，那我回想我7岁如果遭遇到这些事情，遭遇到我可能不知道那是怎么回事。接下来是一个87岁的打字员卡尔出现，他讲的但就相对清楚了啊，他太太跟他结婚多年太太死去了，然后参与他的葬礼，然后老先生跟小女孩就在这个场域，就在这间百货公司相遇了，而且还是因为老先生打死了一只苍蝇，小女孩看到那只苍蝇，把它记录在本子上面。某一天呢，还因为老先生，我记得还是过了几天又来了，然后还找老先生说你要来参加这次苍蝇的葬礼。这老先生是在他自己太太葬礼上，是他不敢，一直没有办法意识到太太离开了，他也不觉得那是一场葬礼，是一群很多人一直想要他抱，但他觉得我不应该抱一个不是我老婆的，不是我亲近的人的那种情境的时候，却在这个小女孩的怂恿之下，然后在刚讲的大尺码内衣区唱出丧礼上会唱的歌，然后最后被女店员赶出去。所以我觉得在这故事我不敢讲太多，因为后面其实还蛮多大家可以往下看的梗啊。所以在读这本书的时候，那时候有一个很被揪住的感觉。那个揪住的感觉是大概就跟今天的主题一样，就残酷2个字，或许大家看的都会有知道那是一个什么感受。可是读到故事的时候，刚刚那种情节描述出来，我觉得就已经跑出，对，我会继续追这个故事下去。我想知道这个小女孩会长大，这个故事不是只是写她7岁，还写她未来长大的故事。所以在这个历程里头，我也感受到了像唐纳塔特在历史当中他所强调的那种经营式的体验。其实你刚刚有提到那个书名，因为书名是 Lost and Found， 然后当初我们在想说，书名要怎么取？是要直接翻失物招领吗？那会不会很奇怪？会不会很不像小说？但后来为什么决定用失物招领？我觉得它有2个意象，就是呢，一个是他们失去了。这是比较，就是他们都各自失去了他们的亲人，就是这三个主角，就是米莉跟87岁的卡尔跟82岁的阿加莎，他们都失去了父亲，然后失去了另外一半，然后但另外一个，然后他们当然遇到彼此就是一个获得，就是很直译，就失去了，然后他们获得彼此，但是另外一个。其实里面一直有在写，就是他被他妈妈丢在那个卖场，所以他就到处留言说：“妈妈，我在这里。”其实他自己就是一个失物啊，他等着被人家领回去，但都没有人来领他。那我非常喜欢这样的一个，也不是说，就是刚刚讲的很揪心啊，就是看到这个一个小女孩，她等着被她妈妈领回去，但她妈妈一直都没有来。所以后来我们就决定还是维持失物招领这样的一个中文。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个 double 的那个这个意义，其实我还蛮喜欢这样的一个书名，就是等于是它这样的，让读者在透过阅读的时候，其实可以领悟到为什么当初作者会去失物招领。那另外有讲到，就是我们当初为什么会把这2本书连接在一起？其实一开始也没有想很多，他就说，那我们来对谈。然后我想说，时间6月，我就想，那我们出失物招领，那就大家都想宣传新书嘛，所以，然后就好啊。但是后来我们在透过在聊天的过程当中，当然我就互相阅读彼此的作品的时候，就发现说，其实他们的成长都是非常的残酷。就是一个是被迫失去，然后觅食是主动失去，但都是要付出代价，都要去学习成长，所以我们就会觉得说对，就是
成长的开始，其实就是从残酷的时候那一刻开始，你开始学会成长。对，就是那种成长，它不是一个外观上面的改变，它是一个别人看不出来，但感受得出来。就那感受，尤其越是我们亲近的人，你越能够体会那个变化。我觉得变化可能比成长更显著，而且那成长不是一个你身高不会今天长3公分，明天退2公分回去。可是人内心的变化，的确就是在这个变化当中，它变化之后会产生一种态度，而这个态度又会在往前推或往后拉的，在那来回里头，有点像股市的状况。上上下下起起伏伏，以至于到他可能最后学会的是一个冷酷的态度，或是学会一个开放的态度，或学会一个其实他永远抛弃不掉他7岁那时候已经深深植入他潜意识的一段回忆。所以我看到那一段，虽然还是这样，就对于 Mindy 来说，他后来进到那种卖场的，看到电梯门关开，他会有非常大的冲击。所以我读到那里的时候，就觉得作家厉害的地方是，他不是用文字去堆砌说啊，这女孩子怎么样，这小孩子怎么样，这个官夫这个寡妇怎么样，不是，他不是用那种很外显的，而是从他们原本的日常，尤其那种日常的反应，我觉得是更激烈。就那种日常，你自己连准备都没办法准备的事情的感受，突然就爬过来了。那过来，我觉得已经不是当时的残酷，而这个残酷可能就跟着你一辈子。那跟一辈子的感觉，会使得，要么你就逃避，要么你得面对，又或者常常是手足无措的等那个时期过去。作者如实的发现出来，这点也可以从刚进行一开始有介绍到说，如果作者是从他自己本身的遭遇，但他不是写一个自传式的，把我失去母亲，我失去挚爱的母亲，我的情感，我心空了一个洞，这样的一个空泛的，然后读起来只是一串字串过去没感觉的，它转换成一个，因为我非常喜欢那个艾米丽的书，我觉得书非常大大告诉你这是虚构，可是你绝对相信，它不是纯然的想象，而是来自于比如说作者他自己的，不见得是亲身遭遇，但有他的智慧写在里面的事情。所以那虚构跟非虚构，小说、非小说，文学、非文学中间的差别，也甚至像我们刚刚讲到说文学、娱乐之间，这本书有没有娱乐到我，或者说我们对于娱乐的定义，即便是一个残酷的悲剧式的故事，它能不能娱乐我们，或者我们企图从娱乐当中得到什么？得到只是放松吗？得到只是一个哈哈大笑，然后电视节目40分钟、1个半小时过去而已的轻松感而已嘛？我倒觉得在读《失物找领》的时候，其实或在读《密室》的时候，都会对应到自己的事情。那对应到自己事情的时候，突然有一个好像去按摩一样，然后就松了，就觉得放下了，就觉得可以往前走一步了，然后带来那种疗愈的效果。然后这时候我就非常想念这一段，就是刚刚东阳提到的，就是他经历了这些事情之后，其实在做这一段落是作者在最前面写的，那我就稍微念一下。此后，蜜莉永远记得这个画面，记得母亲的身影越变越小，越变越小。在她的一生中，这个画面会在不同时期重复出现在眼球后方。例如，当电影中的人物说“我马上回来”，当他40岁看着双手，却认不得那是自己的手；当他想到笨问题，就不知道世上有哪一个人可以问；当他哭泣，当他大笑，当他希冀某件事，每当太阳没入水中，他总是没由来的感到恐慌。购物商场的自动门总令他焦虑。当某个男孩初次的温柔的抚摸他，他便想象对方消失在地平线彼端，远到他绝对够不着。然而此时他还完全不知情，
所以他就是有点后设的角度。然后他是一开始他就写了这一段，但我们读者也不知道，你要看完了书以后再回头，你还原来他在前面就写了这样子的一个还蛮深刻的一个感觉。那这种深刻的感觉啊，换我问进去一个问题，因为这个深刻感觉会不知道，也或许是带各位疑问，因为在封底写了一段有趣的话，就是用后青春的摇滚精神一路长征吧。那感觉跟你刚刚提到的感觉，摇滚后青春长征有什么样的关系呢？因为他们就后面蜜莉不是遇到了就是2个老人家，82岁跟87岁的老人家。然后其实我觉得这个安排还蛮好的，就是一个7岁的女孩子，然后2个80几岁的老人家要帮她去找妈妈，所以因为他就发现说妈妈有个 schedule， 就是要远行的 schedule， 他就秀给那个老人家，老人家就说走，我们带你去找妈妈，所以就老人家就变得很摇滚啊。然后就是变成说，就是要他们也没有钱啊，也没有车啊，就要带着他到处去跑，去找妈妈。所以其实就还蛮，所以我们就用后青春的摇滚精神一路长征。那在阅读的时候，我心里想，我以前觉得80几岁应该很老，但是看了这个80几岁也可以去打人啊，也可以谈恋爱啊，所以其实还蛮励志的这个。的确，当初在读《失物招领》的时候，包括今天在聊，我觉得也聊出一些我当初漏看的地方。这漏看的地方，像刚刚讲的那种摇滚的精神，也会让我想起，其实书后面有提到，顺便打一下阿克自己的书因为伦敦地理报的推荐，如果你喜欢雷修·乔伊斯所写的《一个人的朝圣》，一定会喜欢《失物招领》。他那个也是写一个老人家突然收到了以前同事寄给他的信，那天他只是出去要回信嘛，我记得。回信，然后记得去投邮筒投了信之后，发现从我家到我朋友住的地方似乎不远了，走路可以到。那个走路其实要走了好几天好几夜的那种走路可以到的情境，他就是走去了，就一样是那种老人家的行为。但我觉得并不是在于年纪，而是可能也就落入了年纪，我们对于年纪的某一些刻板印象。会觉得说啊，老人家、7岁小孩、大学生该有什么样子？当他们跳脱出的时候，或是一般人，或是朋友之间，就那种关系的改变的时候，情感的改变的时候，当这个改变发生，我回来想聊一下这2本书，也想请教一下今天，就反而是这些改变的时候，小说就冒出来，或故事就冒出来。尤其我刚刚提到，其实我们2个过去工作的经验当中。接触到非常多的小说，那在小说的书写跟这些故事的关系，最能够吸引你，比如说吸引你，我刚刚有提到会想要签这本书引进到台湾来，甚至说让今天活动有更多读者能够理解到这本书，因为今天我们2个聊的，你大概不会全部都写在书的那个资讯上面，那也非常有这样的一个活动机会，才能够跟各位接触到，也是我们在编辑工作里通常会想，我的读者在哪里？读者在这边，读者听到哪些是有反应的，但我们更多的事情，也如同作家有更多想要告诉阅听者的事情，他写成小说。所以你觉得小说在这种故事的启动开始上，你看到了什么有趣的印象？我觉得小说很重要，就是可以让读者有共感，就是在阅读的过程中，你会思考到自己，或者思考到你所没有预期你会想到的。那我觉得，比如说我们的《失物招领》这本书，因为他历经了失去的母亲，然后他为什么写是那个小狗那一段，就是因为他自己第一个真正看到的尸体就是他家的小狗，所以其实他把这样的经验写进去。然后，所以虽然它是小说是虚构的，但是其实它是跟现实的生活是连接在一起。那我自己非常有感觉的一段是他讲那个寡妇讲到葬礼这件事情，就是呢，当她失去丈夫的悲痛，然后邻居不认识的、不熟的什么亲戚朋友都来了，然后好像很关心你什么，就好像就集结在一起，然后所以隔没多久就一哄而散。但那这中间他们都说哦，我们理解你，你想哭就哭，
他心里想说关你什么事？我这个悲痛你们可以理解吗？然后我心里想说哇，因为这作者一定是自己经历过，他才有他这个深深的感觉到说，这样的悲痛其实是很个人的。那所以他提到了哀悼，那我就想到说，其实就想到我自己父亲过世的时候，很多人都说节哀顺变，然后呢，然后我心里想什么意思啊？我们悲痛就是要表现出来，为什么要节哀？然后后来我写的这一段话就被我妈痛批了一顿，她觉得啊，人家只是出于好意。但是我觉得说，在我阅读的过程中，我就想到这些经验，然后我想小说家的厉害的点，就是他们把这些的细节融入他在一个虚构的故事里面，但是会让人家感受到现实的那个连接性。在这个现实的连接性，我想那就是小说家他想要借由小说书写去表现出的主题。然后刚刚其实秦军讲到了一个关键字，理解。就很多理解都是口头上说的，就算真的对方也曾经有类似的，但也绝对不一样。这让我想到前阵子有一部电影，那个希特勒回来的那个希特勒。所以当希特勒回到现代的时候，他还是以前我认识历史上的希特勒吗？或者说我过去是念生物生命科学，所以讲到复制人。如果有一个人的基因跟你一模一样，但他不可能有重回你从小到大同样的遭遇的时候，一定都不一样。可这个不一样呢，却可以在小说家的虚构世界当中，小说家就是一个帮故事角色编写 DNA 的人，然后让他会碰触到哪些事情，进而在这个冲突点，在这些事情上头去显现这个角色是什么样的性格，他会做出什么样的反应，然后以及让读者去理解这一切。所以那个理解的感受，回到密室的时候，我觉得那个理解，当我当初下了一段标题叫做“苍白癫狂的青春中，沾染鲜血与罪恶的一页”，里面有很具象的鲜血、苍白，也有很抽象、癫狂、罪恶，也有你我都经历过雷同以及不同的青春，还有秘密。所以这一串话串接在一起的时候，最终我们看进去故事的是这些角色他们所遭遇的事情。如果现在只扩得出一段出来，就像新闻媒体，如果我们只从某一个30秒、1分半的报道当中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什么事呢？在历史的故事当中，我有一段印象非常深刻。他讲到这一群年轻人，他们其实在杀害自己的同学之前，先已经杀害了一个佛蒙特州的老居民，住在那边很久的一个算农夫吧。为什么会杀害他呢？是因为这群学生他们学希腊文学，然后古希腊文学当中提到的酒神，提到的某一些仪式，他们想要藉由某一些喝酒啦、吸毒啦，某些方式去进入到古希腊人所经历过那种很疯狂的、放逐自我的，以我们现在的观点来看，发神经似的举止，讲出很抽象。然后他们在那种癫狂的氛围之下，他们吸了一些草药啦，然后做了一些仪式啊，在山谷当中快速的奔跑，然后感觉上好像撞到了什么，好像打到了什么，撞到一棵树还是怎么样的。当他们最后冷静下来恢复意识的时候，发现有人身上有血，而且这个血带不是那种动物，鹿啊、野兽啊之类的血，不是，它看起来像有沾到人的组织。隔天他们看新闻就看到，他们无意间杀害了这个农夫，这是前因。可是他们当中的成员有一个叫应该是亨利乐讲一段话说，我们这一群他没有把精英两字放进去，但隐约描述出来就是我们这些优秀的，而且不是因为我是大学生优秀，而是我理解古希腊那时候文化的精英式的秘密集会的，我们是那么人类的优秀的精英，
干嘛为不小心杀了一